上亿的飞机为啥不装个自动门，而是要空姐大力推拉来闭合？每次飞行都是场臂力考验，一不小心还伴随失足的危险。而这看似落后的手动门，却是飞行安全的最优解。试想一下，一旦飞机出现电路故障，那依赖电力的电动门就成了致命的牢笼，阻碍乘客逃生。飞机在万米高空飞行，如果电路系统发生故障，导致电动门意外打开，后果就更不堪设想了。反观手动门却安全可靠，舱门的内开式设计，在飞行过程中能利用舱内外巨大的压差，将舱门死死地压在门框上，仅凭人力根本无法打开，而且手动操作起来还十分繁琐，需要先内拉再旋转闭合，这就极大地降低了被误触的风险。而之所以每次空姐都需要大力拉动舱门，是因为舱门本身非常坚固，像常见的波音747舱门就重达45公斤，空客 A320系列的舱门更是达到了114公斤。空乘人员需要将舱门对准门框，利用巧劲儿拉动手柄，才能让舱门上的多个咬合机构精确锁定。为了避免失足摔下，空姐通常会相互帮衬，共同完成舱门的闭合。